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前少。最近在莫斯科航展上，俄罗斯呢推出了一款新型的隐身战机，它的名字呢叫将军。在航展期间呢，人们有得知这款战机呢，俄罗斯空天军给了它一个编号，叫苏75。这个苏75是款隐身的中型战机，它的外观相当奇特。应该说，它的隐身性能、高空高速性能以及机动性能呢都很不错。但是有一条新闻引起了各国媒体的热议。按照俄罗斯官方的说法，这款新型的隐身战机，它的单价非常便宜，在2500万美元到3000万美元之间。那么这个价位可以说震惊了航空界。我们知道，隐身战机它的单价都是非常贵的，目前最便宜的是美国的 F-35A 型隐身战机，它的单价大致也在9000万美元。而 F-35B 由于它技术太复杂，其目前报的单价接近1亿美元。而俄罗斯的将军，也就是苏75，现在的价格竟然低到3000万美元以下。只有美军同级飞机价位的1/3。那么这么便宜的一款先进的隐身战机，可以说如果真能实现，确实会打破国际军机市场的平衡，很多国家都会抢着要。因为第3代的战斗机，也就是像 F-16、米格29、苏27、F-15这些3代机的改进型，没有任何一款战机它能低到3000万美元。你像苏35，现在对外出口的单价是8000万美元一架。F-16的最新改进型，比如说它给阿拉伯国家所改的带有机背保型油箱的最新改进型，它的单价呢也在7000多万美元价位上，甚至呢还要再高一点。那更不要说 F-15的改型了。那么3000万美元，俄罗斯能不能做到？能不能就真把价位压到这个水平？因为3000万美元是个什么概念呢？它比第3代的轻型战斗机的改进型的价位还要低。比如说印度的 LCA 光辉战斗机，按照印度官方的宣传，它的单价是4100万美元。印度人讲4100万美元已经是全世界最便宜的3代机了。当然，过去的媒体所报道的 LCA 的价位大概在6-7千万美元之间，这样的一个价格要比俄罗斯的将军这款新锐战机要高出1倍。如果苏75将军这款战机真的能够投产进入世界市场，不仅是对美国、欧洲的先进战机构成很大的压力，甚至呢也会影响到我们国家的歼十、枭龙等战机的出口。因为无论是歼十也好，枭龙的最新改进型也好，它的单价肯定都会超过3000万美元。那么好，现在我们就来分析一下俄罗斯的这款苏75战机，它是否能够便宜到3000万美元以下。我个人看法很难做到，因为隐身战机的单价它是由好几块东西组成的，包括机体、发动机、机械设备以及航空电子设备。那么航空电子设备在隐身战机的比例应该说要占到50%以上，剩下才是机体、发动机等等。一般而言，像美国的 F-35、F-22，它的发动机占比例多少呢？18%到20%，机体大概也是这么一个比例，甚至还要低一点，因为还有一些机械设备，它的费用也不少。好，我们先按50%来计算航电系统。这个航电系统呢，包括硬件和软件。如果按照这个比例来算，3000万美元有1半的价格是机体和发动机。俄罗斯现在最新型的大推力的发动机是产品30，它还没有成熟。按照俄罗斯过去的一些宣传材料看呢，苏75这款隐身的第4代战斗机，它采用单发，也就是1台发动机。那么这1台发动机，你是用产品30呢，还是用一些老款的发动机，比如说 R31F？过去他们宣传的资料里曾经谈到这么一点，说为了保证原型机的首飞成功，一般来讲它不会用最新的发动机来作为原型机的动力装置，而是采用老型号的一些或者前1代的发动机来作为它原型机的动力装置。那么和产品30大小相当的发动机，目前只有 R31F 系列或者是117S 发动机。那么这样的发动机呢，
相对来讲比较便宜，因为生产了几十年了。好，那么如果把它和机体算在一起，占一半的价位，1500万美元。当然，能不能拿下来，咱另说。那么剩下的一半就包括航电系统和机械系统了。那么这航电系统里面又占大头，占最大的几类航电系统呢，或者是航空电子装备，包括这么几个方面：一个机载雷达，第二综合显示装置，还有飞控系统、电子对抗系统等等。当然也包括一些光电的传感器。那么要想把剩下的1500万美元保证它不超过上限，必须在航电系统的价位上做文章了。用有源相控阵雷达行不行？可以，但是你装了有源相控阵雷达，那么你这个整个单价就会大幅度的提升。那么如果它为了出口保证价位不超过3000万美元的话呢，雷达就要换，可能要换成常规的脉冲多普勒雷达。综合航天系统显示装置也不能用这种大型的下视显示器，而是要有分立的几个小的显示器。飞控系统啊，我想恐怕不好变了，还得用第3代战斗机常用的这种数字式的电传操纵系统。再有呢，就是电子对抗装置，包括告警啊，以及主动电子干扰、被动电子干扰这些，恐怕它也需要简化。那么简化来简化去，最后它的综合航天系统恐怕就应该回到第3代战斗机这个水平，那么才有可能勉强达到1500万美元这个坎儿。那么我估计呢，即使是这么简化，1500万美元也很难打住。恐怕真正它原型机上天的时候，它的总单价就不见得是现在宣传的2500万美元到3000万美元了，有可能上升一个台阶，比如说4000万美元、5000万美元，因为现在报价是1亿美元。它采用一台大推力的发动机，总单价呢应该在它一半左右。因此，现在他提出的2500万美元到3000万美元的这个价位，我个人看法很难做到。如果一旦做到，确实会搅起一潭死水，让世界军机的市场竞争呢更为激烈。但是，俄罗斯的航空电子技术相对来讲比较落后。不管是硬件还是软件都相对落后，那么它在这方面需要投入大量的人力物力的研发的。最终呢，尽管它比西方国家或者是美国以及中国的航电系统要差一些，但是单价是否能压到一定水平，这个恐怕还存在着很大的疑问。好，今天介绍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感兴趣的朋友，我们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留言交流讨论。我们下期再见。